美国网红老哥勇闯原始人部落，品尝当地人特色美食，了解他们的文化历史。看这些常年与世隔绝的原始人，他们跟我们现代世界的生活方式究竟有何不同？本期视频，老哥来到了巴布亚新几内亚，在离首都莫尔斯比港数百公里外的一处雨林中，老哥刚好碰到了部落的男人们，正在准备用一种类似于菠萝蜜的红色果实制作早餐。第一步，先用竹筒往锅里面加水，然后用动物腿骨做成的刀具，将红色果实从中间切开，一分为二。这么大的果实，只有外面的红色部分能吃，里面的黄色部分全部清理扔掉。有人用刀，有人用牙，男人们各显神通。清理好的外皮放进热水锅里，在等待煮熟期间，他们会清洗几张树皮，用来当做餐具使用。果皮煮熟以后捞出放凉，之后用手将它们抓碎，成品有点类似于染了色的长条大米。用水冲洗掉上面的一层粘液，加一点食盐，就算大功告成。和这些红色早餐搭配的，还有当地人每天必吃的烤红薯。这种红色果实只在雨水充沛的季节才有，而烤红薯一年365天都有。虽然这东西看上去很像大米，但它实际并不能全部下咽，需要用力咀嚼，嚼出里面的浓浆，吐掉多余的外皮，味道酸中带甜，有点类似于番茄汁的口感。这个部落族群大约有25万人左右，是巴布亚新几内亚最大的土著民族之一。当地人时至今日依然保持着原始人的装扮，所有男人们都会戴一顶用自己头发做成的帽子，每个人的帽子造型都各不相同。做一顶帽子用到的头发需要攒上5-6年左右。在这个部落，一切都是男性主导，所有女性都不能抛头露面，就连吃东西也必须跟男人们分开，因为在当地人的认知里，女人身上会来例假，是肮脏的，是会给男人们带来厄运的。就算自己的儿子，也不能徒手从母亲那里得到任何东西。男孩们一旦到了4岁，就必须要离开母亲，从此由父亲抚养长大成人。只有在部落遇到婚丧嫁娶或者重大节日庆典，女人们才能允许出现，吃一些男人们看不上的边角料食物。老哥作为一个现代世界的文明人，当然不受他们这种糟粕文化的约束，来到了一群女人们住的房屋，和男人们精心打扮，头戴漂亮的帽子不同，这里的女人都把自己弄得很丑。男人们可以经常洗澡，而女人们不但不能洗澡，还要负责开荒和喂养家禽，所以她们就成了男人们口中的臭女人。当天正好赶上一个重要节日，男人们抓来了一头大肥猪，准备用一种古老的方法，靠着石头的热量将猪肉做熟。一切准备就绪，将肥猪一棍打晕，放到火上烧掉猪毛，之后用刀清理干净，用竹签开肠破肚，猪血和一些内脏分给女人们食用，纯肉的部分和金牌全部归男人们所有。把烧热了的石头全部放在下面，铺几层香蕉叶，放一点蕨类植物和一些可食用叶子，再撒一层香蕉和红薯作为配菜，最后把新鲜的猪肉一字排开，全部铺在上面，带皮的一面朝上，这样烤出来的肉质更加鲜嫩。把剩下的热石头放到猪肉的上面，盖上厚厚一层蕨类植物，表面铺上香蕉叶，最后用泥土进行覆盖，确保里面的热量不会快速流失。就在男人们这边焖烤猪肉的同时，另一边女人们把猪血和边角料已经用竹筒做熟了，有蕨类植物搭配小肠。老哥尝了一口，小肠略显油腻，有股淡淡的苦味，而另一种猪血拌野菜，吃起来味道更是一言难尽。几个小时后，男人们冒着大雨扒开了上面的泥土，清理掉上面的叶子，抬出整扇的猪肉，用刀分割成小块，最后再剪出下面的香蕉和红薯。老哥先尝了一口香蕉，软糯香甜，味道非常奇特，尤其是红薯，吃起来和水煮的口感完全不同，既有植物的清香，也有猪肉的肉香，整体口感味道非常丰富。最后的猪肉部分其实大部分都是肥油，吃起来和平时的猪肉味道完全不同，没有任何香料调味品，只有猪肉本身散发出的肉香，除了看上去有点埋汰以外，吃起来的味道绝对无可挑剔。看他们吃的狼吞虎咽的样子，你就知道它的味道有多么的美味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换成是你，你敢吃这些原始人做的食物吗？